我是响应这个号召啊，加到大会堂去，加到是龙国上总会去。哦，后来你也做了这个雪花堂的会长。是是是、过后又进入这个华总做会长。对对 对, 对、所以华团的主要的职位都给你做完了啊。现在要想一个好的职位给你做也不容易了，从大到小都给你做完了。我知道丹斯利在珠宝业非常成功啊，你是什么机缘之下后来去创办这个珠宝学院，还有这个利州国际学院？因为这个教育本来就不是你的行业嘛。是，因为教育是一个很重要的名著的一个事业哈。那么一个穷人要翻身，最重要还是要靠教育，也是名著的一个最重要的一个事业。所以当我办这个利州国际学院的时候，很多人问我，吴德芳你今年几岁了？你知道教育事业是多难办的没有？尤其是私立学院。对，我说我知道，因为我觉得在目前的情况下我还有能力，我应该去挑起另一项教育的工作。尤其是好像我在目前我们设立的珠宝鉴定这个课程在马来西亚是没有的，我们是第一家。在东南亚呢？在东南亚当然泰国也有，新加坡有一家，但是因为这个比较冷门的，而投资额相当大，那也要找这个教研的专才也不容易。那么尤其是比如说你要有真真假假的各类宝色，我们的宝色真真假假都已经超过百多颗，那么真实的就很贵，那么你要收集这些都不容易了。真的你可以用钱买到，有一些好像半成品啊，半制造啊，有一些半一半是真一半是假的，一半假半真的，有一些完全是假的。那么这些你要有很多的样本，你才可以让学生更深切的了解，去辨认哪个是真的，哪个是假的。那么专色本身也有很多等级哈，那么很多人都不大清楚，因为马来西亚的这个购物者呢，就对于这个专色的，当然现在很多人都知道它有等级，颜色的等级，还有这个它里面的纯度的等级都有差别的。所以还有仪器的设备也相当贵的，那么我想这个是不是普通的这个学院呢能够去办啊。那么我是身为这一行业的人，如果我觉得我不办，你不做谁去做是吧？